上一期视频我们已经学会了在游戏中播放背景音乐。今天这期视频我们一起来学习一下如何在游戏中实现音效，也就是点击一个按钮让它发出声音。首先打开画图软件，我们画一个按钮，边框设置成黑色，将背景设置成黄色，输入狗叫，选择工具，选择透明选择，然后将狗叫这两个字选起来，拖动到按钮上，通过选择工具选择按钮，移动到画布边缘，然后将画布缩小到按钮的大小。好，接着点击文件，将它另存为 PNG 图片，放到桌面，名字改成 button， 点击保存。接着打开 Visual Studio 2022，点击创建新项目，搜索模板这里输入 Mono Game， 选择 Windows Desktop Application 这个项目，这是一个 DirectX 的项目，点击下一步，将项目名称改成 Sound SOUND Effect EFFECT， 然后跟上点平台的名称 Windows Desktop， 解决方案名称将 Windows Desktop 去掉。这种命名方式可以在以后很容易的将游戏移植到其他平台 Linux、macOS、iOS、安卓。好，点击创建，等待感叹号消失以后，点击 Contact 目录，选择 Contact 点 MGCP 文件，点击鼠标右键，点击打开方式，选择 GCB 编辑器，点击确定，点击 Contact， 点击鼠标右键，选择添加，选择已存在项，点击桌面，选择我刚刚画好的这个按钮，还有一个音效文件，它是一个点 WAV 的文件，这个文件是发出一声狗叫，将这两个文件都选上，点击打开，这里选择拷贝到指定目录，将下面的使用相同的操作这个勾勾上，点击添加。好，接着选中图片，往下拉，将 Color Key Color 这个颜色改成白色，这样的话在游戏中按钮的白色部分就会显示透明，点击 OK。 好，点击保存，点击 Build， 点击 Build 或者是 Rebuild。 好，然后将 MGCP 编辑器缩小，双击打开 game1.cs 文件，找到 game1 构造函数，在它的上面定义按钮的纹理 texture 2D， 这是一个按钮，输入下划线 button， 类型是 texture 2D。 接着定义音效文件，这里 Visual Studio 有一个 bug， 这里需要输入完整的名称空间，这里输入 Microsoft 点 XNA 点 Framework， 然后点上，然后跟上音效点 Sound Effect， 输入下划线，这个音效发出的声音是 One， 那我们就输入 One Sound Effect。 好，接着在 game1.cs 文件的上面输入 Using Microsoft 点 XNA 点 Framework， 接着再定义一个音效文件的实例，通过 Sound Effect Instance
来定义。这里输入 warm sound infect instance。按钮还需要一个矩形来定义它的位置和大小。这里输入 rectangle button rectangle。好，接着找到 load contact 的方法，在这里初始化按钮和音效文件，输入 button texture ID， 通过 contact 点 load 方法 texture ID 来加载按钮的纹理。纹理的名字是 button。接着定义按钮的位置 ，rectangle new 一个，我们将 x 轴坐标设成100，y 轴坐标也设100。大小，这里可以使用纹理的宽度。纹理的高度。好，接着加载音效文件。这里通过 warm sound effect instance， 通过 contact load 方法来加载 Microsoft 点 XNA 点 framework， 然后跟上 sound infect， 它的名字是 warm， 然后跟上 quiet instance， 需要这样来加载音效文件。按钮的纹理、位置和音效文件加载完成以后，我们将按钮画出来，找到 draw 方法。首先输入 spread batch 的 beginning 方法，然后是 spread batch 的 end 方法，然后在 beginning 和 end 之间将按钮画出来。还是通过 spread batch 的 draw 方法。第一个是按钮的纹理，第二个是位置，第三个是颜色，使用白色。好，接着我们找到 update 这个方法。在里面加入按钮点击的效果。首先定义鼠标的状态 mouse state， 通过 mouse 的 get state 方法来获取当前鼠标的状态，然后定义一个当前鼠标所在的位置 fact。这是一个二维坐标。X 轴坐标是当前鼠标的 X 轴坐标，然后是当前鼠标 Y 轴坐标 ，mouse。接着判断鼠标是否按下 ，if mouse state left button， 并且判断鼠标按下的区域是否在按钮所在的区域，通过 button rectangle
是否包含鼠标按下的区域。这样就可以判断鼠标是否按下了按钮。按下按钮以后，通过 One Sound Effect Instance 来播放音效 ，Play。好，我们来运行一下，看一下效果。点击调试，开始执行不调试。好，我们点击这个按钮，大家也可以使用其他的声音。注意了，这个声音的格式最好是 WAV 的格式。好，最后我们检查一下代码，大家会发现我们只用到了 One Sound Effect Instance 这个实例，我们将没有用到的 One Sound Effect 去掉。好，保存一下。好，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各位拜拜。